叫做直播的现场。动作一呢，先打开 Chrome， 确定一下 Chrome 上面呢的使用者是新爱国小的班级，点选九宫格的 Hangout。然后呢，我们会发现左上角这边呢会有被邀请的一个讯息，点选讯息，然后啊接受邀请。再来呢，我们就进入 Chrome 啊的现场。重要的是，我已阅读，画勾勾之后呢，我们就进入现场。好，那右下角第一个就是各位的班级。好，以上是简单的班级进入 Hangout 的录制的介绍，谢谢。